台版 N 号房黄子佼事件有多恶劣？近日，黄子佼再被指控私藏百部少女影像，风波升级。小 S 联合20多位艺人呼吁加重刑罚，母校更是将其除名。黄子佼的好友徒弟纷纷割席，甚至还有之前的劣迹艺人罗志祥借此发声。4月8日，黄子佼因持有7部少女不雅视频，被检方予以暂缓起诉处分。7日，旅法网红佐菲亚替人发文，指控黄子佼严重伤害一名17岁少女。黄子佼妻子孟耿如则关闭所有社交媒体，无法取得联系。据报道，黄子佼此前在爆料骚扰女孩后，检方查出其购入偷拍片几百部，一个 U 盘中有上百段裸露视频，其中有7段女主角未满18岁，被检方予以暂缓起诉2年处分，需支付罚款120万元新台币，约合27万元人民币，以及写下1200字悔过书。为此，黄子佼和妻子孟耿如先后道歉，但仍止不住大众怒火。报道称，7日晚，网红佐菲亚发文替匿名 K 小姐转达对黄子佼的控诉。K 小姐称自己在17岁时到黄子佼家中拍摄穿着泳装的艺术照，未料却遭到严重伤害。不过，控诉文章2次不明原因被删掉后又发出。台湾联合报称，黄子佼身体伤害事件曝光后引发公愤，大批网友到孟耿如脸书留言，他也被发现于7日深夜紧急关闭脸书和 ins。孟耿如干脆关闭所有的社交平台与外界隔绝。然而事件不断发酵，4月8日晚，小 S 突然冲上热搜，她高调发出100字小作文为权益发声，要求有关部门建立保护法，并联合20多位明星一起向黄子韬施压。网友：这是公开和黄子佼撕破脸了吗？黄子佼事件瞬间掀起了各界对于权益的关注，包括小 S、贾永杰、隋唐、蓝心湄在内的多位艺人发起联名，要求相关部门建立对更安全的保护网，为权益发声。不仅如此，黄子佼昔日好友陶晶莹也加入其中，声讨黄子佼的种种恶行，要求法律对这样的人重判。女演员小珍也发文开骂黄子佼：黄子佼怎么会这么恶心？你也有女儿，怎么会这样呢？我没有想逼你轻生，但你必须接受法律制裁，必须的。这场风波从去年6月19日就开始了，当时黄子佼被爆料骚扰女性，黄子佼连发3段视频承认此事。佐菲亚称自己17岁时被电台主持人黄子佼强迫过，还被对方拍下不雅照。本以为黄子佼会因此退出娱乐圈，承担一定的法律责任，然而事情并非如此。黄子佼将自己的错推给了妈妈，说自己之所以犯错，是因为小时候亲眼目睹了妈妈出轨，他认为是妈妈在床边当着他的面和别的男子发生关系，因此给他造成了极大的心理阴影，加上受日本 AV 文化影响，他的心理开始扭曲，于是才会犯错。黄子佼被检警约谈，通过律师等各种渠道和受害者了解了，佐菲亚撤销提告，最终黄子佼不起诉处分。虽然这个个案不起诉，但黄子佼牵扯出来的违禁品案却要另外侦办，毕竟他当时可是大开地图炮，几乎拉整个台娱下水，爆料吴宗宪男女关系混乱，欠钱不还，已婚女歌手和制作人搞在一起，好朋友好兄弟婚内出轨，某艺人知三当三等，不仅点名大小 S、 阿雅等人吸食违禁药品，还自曝被剧情也硬塞药，直言我不得不吃。事情闹大后，黄子佼企图轻生，好在最后被救，老婆孟耿如始终陪在他身边支持他。本来黄子佼事件随着黄子佼出面道歉，佐菲亚放弃起诉已经告一段落，然而今年黄子佼再次爆出骚扰丑闻。4月3日，检警侦办搜索时扣得黄子佼的个人硬盘，里面装了上百部少女等影像，黄子佼
坦诚是过去六年来从偷拍论坛购得，他是偷拍论坛的常客。早在2013年，黄子佼就注册了偷拍论坛的账号，从2017年到2023年7月，不间断地在论坛购买女子的私密影像，还把影像存放在个人平常工作使用的未加密随身硬碟中，估计不法视频最少上百支。最后一次购买时间是在去年被曝 MeToo 事件后，也就是黄子佼亲身被救后的18天。且黄子佼口味很重，视频有很多是对少女人格的侮辱和践踏，比如被偷拍者要求举着身份证证明自己的身份等。4月4日，他在脸书上发布道歉视频，虽然文中承认了错误，但是没有任何提到对他被伤害过的女性的建议。他在结尾说，将来请用于监督，给其向前更新的机会。可是为什么大家不接受呢？因为黄子佼加入创意论坛的会员时，这会员的规则、付款方式都是相当复杂繁琐的。如果要说不知情，不知道这些影片是以最恶意的方式取得，谁信呢？还是那句话，癖好可以冷门，但是不能邪门。而这件事情被曝后，之前同意和解不起诉的黄子佼的佐菲亚也是傻眼了，痛斥黄子佼恶心的令人无法呼吸。持有少年影像罪，法院给予黄子佼缓起诉处分，黄子佼需缴库120万新台币，约27万人民币，并写1200字的悔过书。网友表示，这个处罚太轻了，对擅长写小作文的人来说，1200字的忏悔书只是洒洒水。MeToo 事件爆发到现在9个多月的时间里，孟耿如怀上二胎，黄子佼再次喜当爹。网友不理解，孟耿如比黄子佼小19岁，到底喜欢他什么？为什么事发后还对他不离不弃，甚至怀上二胎？4月4日，黄子佼获不起诉后，火速发律师函状告八卦媒体。黄子佼解释说，偷拍论坛网站2021年就被查了，他就买了7个少女裸露视频，不是上百部，而且视频都是以前买的，并非 MeToo 事件爆发后所购，也不像媒体描述的结婚生女，甚至闹轻生后不懂得反省。然而随着事件越演越烈，黄子佼、孟耿如夫妇先后线上致歉，但并没有得到大众的谅解，反而激起大众一波又一波的舆论谴责。网友纷纷讨伐黄子佼这种恶劣行径，黄子佼持有的这些影片跟一般的颜色片有什么差别？整件事件有多么可怕？为什么会引起公愤？其实这些影片都来自一个论坛创意私房，又叫小圈子，管理者是一个名叫老马的男人，其真实姓名、年龄、身份至今无人知晓。老马在2012年成立了这个论坛，为了避免被查，他在美国申请的网络空间专门售卖4种影片。老马强调，这些影片与照片都是真实内容，也就是说被拍摄者全部都没有同意，加入会员的人也都知道这件事情。整个论坛是建立在深深的恶意、女性的恐惧、恶化女性上面，并且从中赚取大量金钱。这些人把女性称为菜色，完全不把女性当人。影片中有各种不同的价码，其中最昂贵的影片就是其中的女子，你竟然可以在现实生活中追踪得到。帖子上会写出女子的真实姓名、工作地点、生活照、社交账号，也就是说购买影片的会员可以联络到那个女子，极其恐怖。台湾媒体把这个论坛称为台版 N 号房，这些非法影片每天都会在论坛上架，被称为每日新菜，只要支付1800元就能成为会员。但这1800只是最低门槛，入会就是2级，二级消费满8000进阶成为3级，25000进阶成为4级，除此之外还有更高阶的实名制会员，可以看到更稀有的影片，条件是额外再缴纳15000元。上传会员的证件照，实名制会员名额只有80人，必须不断的消费，只要连续3个月没有付费，立刻就会被踢出，再释放空缺给新的会员来替补。老马会在影片加上不同的水印，一是避免影片外流让大家免费看到，二是方便追查出自哪一个会员流出的，然后开除那个会员的资格。
影片中的女性如果是网红、名人，或者是附有生活照，解锁影片的代价就会非常昂贵。如果是青少年或者是网红，标题还会打上七天删帖，更敏感内容就是三天删帖。截至案件进入司法程序，会员人数高达5418人，会员之中也有对人做出违法行为的人，在逮捕入狱前，并迅速把手中的影片卖到论坛，短时间之内赚到163万。会员里还有台湾的警察滥用职权查询女子信息，还有硕士学历的老师担任老马的财务，从中赚到481万。可以说，这是一群完全没有道德的人聚在一起苟且的地方。这5418名会员，包含黄子佼在内，不但跨越道德的底线，甚至触犯了法律。如今，黄子佼的恶劣事件被曝光，不仅让人们看透了他的卑劣和龌龊，也让大家了解到更多的女性、未成年还在遭受恶意的凝视，甚至有被伤害的风险。也因此，我们才要提高警惕，加大防范，对黄子佼这种行为严厉抵制。